缅甸战况第211集啊，今天是2023年的9月18日，也是一个比较特殊的日子啊，大家也都知道。我们播报的第一起重要的事件，就是在9月15日下午3:30，在内比都的军方的埃拉空军基地，竟然遭到了人民国防军 PDF 的铁虎营，他们的无人机编队发射了2枚炸弹，对内比都的空军基地进行了袭击。当天因为天气比较恶劣，这个视频拍的不是特别清楚，但是内比都是军方戒备森严的地方，也是军方大本营啊。在这种情况下，还是被人民国防军给袭击了，竟然铁虎营的这批无人机编队毫发无损的最后撤退了。你想想，这个时候就是一架在测试，未来几十架、上百架、上千架，那迎接的缅甸军人将会是什么呢？第二起重要的战斗发生在9月15日晚上9点左右，在石垓省的蒙玉瓦，缅甸军方西北地区的军事总部遭到了人民国防军 PDF， 遭到了清敦江攻击队第三师第四营，还有蒙玉瓦夜王防卫队和黑龙防卫队，总共有120名士兵的袭击。他们采用了重武器，60毫米的重武器进行了攻击。随后，西北军区司令部发生了爆炸，但受损程度和士兵伤亡情况还有待确认。现在，在缅甸各地区，人民国防军使用的武器弹药越来越先进，现在军方大部分地区只能被动挨打。第三起情况是发生在博古省的比塔平乡啊，军方用推土机摧毁了当地村庄的道路。这个道路呢是连接仰光到曼德勒的旧的公路，因为也是到了丰收的季节，这些道路被破坏，人们无法去收割庄稼，使当地的村民都陷入了困境。军方也威胁农民不要经过，要不然就会开枪射击。军方因为在战场上失利，所以军方就采取了这损招，把路挖坏，用此方法阻碍 PDF 的进攻。挖了路难道能阻碍无人机通过吗？难道能阻碍人民国防军前进的脚步？下一起事件就是背后的照片，这是在昨天9月17日的上午8:00至11:00，在孟邦的叶乡，这个地方就是8号公路毛淡棉到图瓦的8号公路，联合部队又进行了例行的检查，看过往的车辆有没有携带军方的人员和携带军方的物资。这样的检查从7月份开始以来，一直进行到了现在。这就是力量的扭转，此涨彼消啊，军方在节节的败退。下一时间是在蒙玉瓦， PDF 的3营2连都可以生产了短程导弹。我们看到国防军现在这些兵工厂也是生产越来越先进的武器啊，这都加速了战争的进程。起战况就是发生在9月17日早上，在缅甸善邦北部木姐，德昂民主解放军 TNLA 和军方又发生了激烈的战斗，而且都使用了重武器。下起战况是在克钦邦，9月16日上午，克钦独立军 KIA 袭击并占领了军方在木木镇昂甲村附近的一个军事营地，缴获了部分武器弹药。军方为了夺回营地，也出动了多起战斗机从空中袭击，但是还是没有得逞，军方没有取得任何的进展，而且是节节的败退。下一起战况就是发生在9月18日今天早上，军方对克伦邦的贾银射击阵进行了空袭，造成了数千居民逃离当地。军方的目标是贾银射击阵的叫可雷村，这个地方一直是战斗比较激烈的地方。下一起事件发生在缅甸最南部丹老，在丹老的拉库村附近，一场为期2天的战斗当中，打死了5名士兵，1名平民因军队的误射而丧生。2天的战斗当中，第一起是9月15日上午9:40。
在这次事件当中，四名军人被打死，军方也征兵了100多人，随后烧毁了房屋，又抓捕了部分的民众，因为让这些人当作人盾。第二起是9月16日下午2:17左右击毙了一名军人，军方随后还出动了海军军舰，发射了重武器攻击当地的人民国防军和村庄，从南到北，从北到南，到处都是战争啊。下起事件背后的照片啊，就特别有黑色幽默。缅甸民族团结政府 NUG 宣布将出售在丙乌伦镇军方的土地和建筑物，以资助春季革命。这个就是特别有趣啊，有很多人知道这个事情。之前就包括仰光，就是矮冬瓜明阳来的房屋已经被卖掉了，资助革命。这个就特别有趣儿。如果革命成功了，那这个土地真的就是这些人去，花这个钱又得到了最大的实惠。也希望 NUG 政府越来越多的用这种方法加速军方的败退。下一起情况就是9月16日，联合国安理会决定后，这9个月之内，恐怖军方又杀害了1000多平民。缅甸驻联合国大使乌角民吞说道：“如果你回顾一下安理会做出决定的9个月以来，就是2022年的12月27日啊。”根据当时 AAPP 的数据，有超过2600人因恐怖军方的屠杀而死亡，现在增加了1000多人，达到了4000多人。人们的生命是宝贵的，保护这些平民的生命是我们的责任。这个会议是在2022年的12月21日，由15个成员国组成的独立国家联合安理会就缅甸问题通过了决议。可怜的缅甸百姓还是遭受着巨大的痛苦啊，因为国际社会对缅甸这个问题也在分裂当中。我们就看到最近泰国新任的副总理也兼任外交部长，他的名字叫帕普里帕蒂塔努孔，他说到缅甸的问题是缅甸国内的问题，泰国政府正在努力落实东盟5项共同的协议，希望缅甸的问题在东盟内部来解决。我们也看到最近几天泰国的局势也是在剧烈的变化。我们之前看到了皮塔他代表的前进党，我们认为会有一些的动荡，但来看来泰国和缅甸还不太一样。随后皮塔也宣布退出了前进党，泰国的军方和支持国王这个势力去掌权，所以看到泰国政府对缅甸的问题向着缅甸军方这面的转变，所以在东盟根本就无法解决缅甸问题，这个都是想多了，因为东盟没有那个实力，在剧烈的分裂当中，所以缅甸的问题最后还是需要更多的国际社会来关注，看来是不可能在东盟的框架之下去解决了。我们最后分享的就是缅甸的侨民在美国、在法国、在意大利还有其他的国家来举行支持乌教民吞，是缅甸合法政府 NUG 的唯一的代表，所以最近缅甸的民众在国内国外发起了一波波的支持活动，这就是缅甸民众的态度。今天这期节目就到这儿，感谢大家对飞哥的支持，我们下集再见。I don't know what I'm saying.